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互胜如鼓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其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离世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逢。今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人变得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其言坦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尽业。万言常有未争。今夜古人，几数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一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秉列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夜朝朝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平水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信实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节，所呼亦成。孟子信善，事端之发。新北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书无困苦，历19载。汉贼所卧，心在朝廷。威慑利诱，不辱使命。饮水吞漳，不昧忠心。资格孔明，殚精竭虑。急功近瘁，主求前忠。忠诚义守，令臣虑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坟。夜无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百，何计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智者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贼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其力，气贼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世代忠属后6年。路途轻功，何同辩证？奈何以是不忠义心？公堂子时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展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脸失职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不语一义待俊。无允则愤，无度则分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真修道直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练发言行。是车祸
做出砥砺琢磨，48岁荡然无存，穷不思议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吴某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层层必有感应，全程跪拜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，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，腰志不生魔当不日，太和元气驱财祥云，鸿凶化举易灾成祥，真心孝行转运改变，经传千秋，原则积握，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吴某真经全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云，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，唯独无形成就大功，一心贯彻，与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登，天灾勿乎时刻所，余刻再刻3刻4刻5刻6刻7刻8刻9刻10刻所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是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定，点发印证庄严圣，四川王朝新，网络不顺天了。真收引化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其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天在人天9年，圣驾辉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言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情理爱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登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统爬得清。观大地慈悲事，设备三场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心顶魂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智弥勒成大道，保佑乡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年弘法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孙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气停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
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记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踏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梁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时刻所，余刻再刻3刻4刻刻6刻7刻8刻9刻10刻。爱体无诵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佛辉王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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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感谢各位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执掌、各位全贤，佛学导读到此感恩，大家晚安。感恩领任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执掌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陈领任晚安。大家晚安，陈领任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小燕没有跟简单师打招呼一下。晚安，晚安。小燕。晚安。晚安哦。